我是小耿，自从有了这翅膀，这空岛上我想去哪就去哪。那还有几座岛，这下我就可以去那里找物资了。咻，像小鸟一样一飞就到了。这岛是怎么回事？阴生生的。那有个人，你好啊，请问这是哪里？啊，好疼啊，头好晕。咦，这里是哪里？我不是应该回到家中吗？欢迎来到圣诞岛，我圣诞老人。老爷爷，老爷爷，我怎么会在这里？刚刚不是被人打晕了吗？你被空岛首领打下了空岛，危难之际是我救了你。谢谢老爷爷。老爷爷，有什么方法可以打败他的吗？有是有，你先去收集32个钻石块给我。好的好的。哇哦，好漂亮的钻石树，不过对不住了，开挖。老爷爷，老爷爷，我回来了，我已经拿到钻石块了。的确心地善良，连问都没问原因。旁边箱子赠予你了。旁边的箱子，箱子里是什么？这是领主铠甲，一整套的领主铠甲，还有神器尼泊尔。我看看，还是自带5级点燃效果。圣诞爷爷，谢谢你，有了这些，我一定会把空岛领主打败，让这里恢复和平。可恶的首领，我小耿就来取你性命。大魔王，我回来了，还想打我？我已经不是当年的我了，想不到吧？打我不疼不痒，那这次该我出手了，一下两下，轻轻松松。让你之前欺负我，看来这是抢劫来的武器，先收着，以后遇到主人就还回去。去其他岛屿看看，就从旁边的牧场岛开始找起吧。这有好多的小动物啊，中间还有个小喷泉。那么大的岛却只放那么小的喷泉，肯定有问题。让我憋一口气下水里看看。找到宝箱了，里面放着一把脉冲加特林，还有烤鸡吃，不错不错。忙了一天，先吃个烤鸡补充补充体力，吃完烤鸡继续出发去最后一个树岛。哇哦，岛上有好多狗，看起来好凶，还是先在四周观察一下吧。运气不错，宝箱就在角落里。咦，怎么都是骨头，看来这里没有神器了。可算是把所有的岛仔细检查过了，强党都跑光了，这下子空岛终于和平了。都出来那么久了，老爷爷也该担心了，是时候回去圣诞岛报个平安了。老爷爷，老爷爷，空岛这下子安全了，这些都是他们抢来的神器，都还给你。小姑娘，你心地善良，右边的宝箱里我已经给你准备好了火箭，坐上火箭你就能回家了。谢谢老爷爷，老爷爷再见，坐上火箭回家喽。